哎，阿姨什么事吗？我在小区进了一个手表，哦，我就是拿来看，嗯，给我修一下。一说这是他很久以前在小区捡到的一块表，收藏到现在。因为爱人60岁生日快到了，又想修好这块表，生日当天给爱人庆祝。他年轻时非常喜欢机械表，想给爱人一个惊喜。因为自己买不起新表，所以拿过来想让我修好，好让自己爱人那天能开心点。阿姨说看过我所有的维修视频，希望我一定要想办法帮她这个忙。现在我来拆开检查，看看能不能帮阿姨把这块手表修复好。大家来一起见证一下吧。花了几天的时间，这块手表就快修复完成了。可能你刷到这个视频不会停留太久，以后就刷不到我了。大家能不能花1秒钟来个小红心，支持一下手艺人？我在这里谢谢大家了。